就这车这故障啊，我真是第一次修，这种声音啊，保证你没听过。你从哪来的这是？从山东嘛，回来就1600里路。我去啊，就因为这小事来的啊！我去，走走走，你下车在一块儿试一下车。现在有一种这种感觉嘛，这样撇晃吧，这个车有点。行不行呀？走电道的时候吗？我感觉就是，比如说一起步吧，就这个车给散架那种感觉，就是减震或者胶套会哪里那种坏的那种感觉。不一定，我可以测一下。主要就是这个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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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得嘞。停，现在90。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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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在响呢，我收油，没了，又加油。有了。有啊。对，松油。没了。是不是松油瞬间没了，马上又有了？瞬间就没了。瞬间没了，是不是马上又有了？你再听，声音只是小。有时有很小。对，就是小。 90上是最明显。我试一圈。现在能听见？行。能听见？就这个。就这个啊。就这个声音，在潍坊、在青岛都看了。咋说的呀？他们都说是前叉有歪气，但都不敢确定。一开始我说是不是半轴里面秋龙那个地方轴承什么了，他们都拿不准。用的东西加上链子，连上电，带上耳麦，也出去试了，也拿不准，在青岛。哎，他说哥，我不敢给你修。我说为什么呢？他说我换下这会儿来不对，那我来承担还是怎么的？我再给你换，我只能是排插法。其实人家说的也对，我那既然拿不准就算了吧。那他说我建议你再开开，噪音再大一点，你再来找我。他关键是一松油就没了。他们就在说嘛，那时速都是打到100了，或者打到90了，为什么一松油就没了？为什么一加油就有？那他这边就是始终在传动上找以后。也不敢确定是哪个地方的事。这个问题就是出在，要不就是插油器，要不就是传动轴，要不然就是出在分体箱，所有多余的东西。所以说我得跑来找你。他们一是判断不准确，他不敢给你乱弄的，让你再开开的，这还是好的。对，你碰到什么他弄好不行啊，换上。那你说去的话肯定都熟悉。对。那你说咱给人家钱是不给人家钱？你给钱不给钱都单说了，主要是我操，那车本来他妈没事，越拆越完蛋，你知道吗？车就怕他妈拆，越拆越完，这事就干了。现在这个状态是最好的，就是没动。这个状态对于我们来说，能精准的告诉你就这样的事儿，修完结束。放潮汐，松油没了，就这个咕咕咕咕咕，加油来了，对，松油又没了，是这个吗？对，对，是它哈。OK。分动箱呢？分动箱来。分动箱这个明显。主要是分动箱相对来说声音还是比较大的，后叉有点，主要是还是分动箱这块儿。前叉没事是吧？现在听着前叉响，但是主要来源还是分动箱出来的。再听一下传动轴，这加了油了，加油的，对，没了，有了，这是传动轴。为什么它都有呢？分动箱是连接前叉跟后叉的，它离前叉近，所以前叉比较明显一些了。离后叉远。分动箱连接传动轴。对，基本上现在判定就是分动箱了。就是分动箱是吧？我说要没有这个设备，你这靠这么耳朵听就完蛋了。我跟你说，绝对听不出来。他在青岛还弄这个东西，他可能用的一样吗？不可能一样，他不是这样，他是听那种听声音的，听声音的噪音。对对，这个设备的话，青岛不会有。这个就是分动箱的问题啊，分动箱已经拆下来了，就这些了。你看，我当时听着就是像啥，你知道吗？我说就跟他妈插油器里边西红柿响似的，好了，这就是西红柿给它出来的。你看这上面磨损的，你看绝对了，没错，就它响。分动箱呢，咱们库房里边啊都有咱们修复好的，直接啊就往上装就完了。这个做个置换，直接往上装车还是比较快的啊。开干。这车主要伞啊，就是转燃机的事啊，拆转燃机、维修转燃机就可以啊，不需要更换总成。来吧，开。转燃机在咱们家维修完之后，都是质保2年6万公里。啊，这个现在不散了，散的这个现在一点都没了。就是方向机那个事。对，现在一点都没了。消停了吧？现在90，一点杂音没有。没有，一点没有。一点没有。现在是松油，然后
然后加油。完了这里就咕咕咕，对对对对对，一点也没了，一点都没了。现在就完全一点杂音都没了。因为只有那个台道上。对对对，这就是修车不怕远，就怕天天修，就怕天天修，天天修太烦了，就怕换完了不是他的事儿。我操，对再修别处就操蛋了。所以说青岛为什么不敢给我修的原因就在这里。他不敢修，说实话，这都是良心商家，就怕他妈的这个真敢往上换。我操，换完了不行。当时这个问题，我跟他在青岛谈过，他认为就是球头还是脚头的问题，他没提到方向机这个方面。是，他说看着怪新，你再跑个几万公里，换了就可能好了。我也没有放了，我行，那我就再继续跑着。反正也不影响啥哈。他也没看透。对，我们一上去就知道修这款车修的少，修的多了之后，自然而然的就知道是哪事儿了。现在只有发动机的声音，其他声音全没了。专修路虎、专治路虎的呀，各种疑难杂症。